迎接农历新年前夕，大马音乐鬼才黄明志一如以往都会推出贺年歌曲。继早前推出应节的过节老鼠之后，今年黄明志再加码，讲起新年之前推出中国风的中国通，更邀请香港影帝黄秋生坐镇合唱兼演出 MV。 黄明志完美地将西班牙雷鬼动音乐和中国传统乐器结合，令人民歌起舞，同时大量使用中国的传统乐器，好似琵琶、箫、二胡等等，成就另一神曲。所以风